今天我们学巧用音效搭配音乐节奏卡点，制作质感十足的优质 Vlog 短片。本期内容全新升级，不只教你打造高级感 Vlog 开场，更着重手把手带新手完成一条完整的 Vlog 短片。想入门 Vlog 剪辑的朋友耐心看完，跟着实操学习，你也能剪出高质量作品。需要视频里的音效、转场素材，直接评论区留言。导入背景音乐并放大轨道，将时间线移至6秒处，删掉音乐前段，把音乐拖至轨道开头，依次添加相机、上升音效，在上升音效波形最高点用 W 键裁去相机音效多余片段，鼠标不动，上升音效右移2帧，同样用 W 键裁切多余部分。添加链条音效，在其结尾右移5帧添加开关音效，开关音效结尾再右移5帧，复制2次开关音效，继续右移10帧，再添一段开关音效，最后定位到 5.19秒处。看波形图就能看出，这里是旋律开始的地方。那这里我们就以此作为正片开场节点即可。鼠标不动，添加一段老式相机的音效，后面搭配特效用于转场，拖动音效，让音效的结尾对齐时间线。开场音效部分就完成了。接下来处理开场素材，轨道开头添加一段视频，移动时间线到3秒位置，删除后面多余部分。接着时间线到链条音效的第一个波峰点位置，开始做快闪的效果。添加一段素材，可以是图片，也可以是视频，我们可以直接缩小，也可以用蒙版选择想要露出的部分。我通常用蒙版框选要突出展示的部分，这样可以是不同的形状，比如可以是横着的长方形，竖着的长方形，也可以是正方形，这样摆放在一起也会比较有层次感。做好第一个，向后挪动3帧，再做下一个。我这个视频长度不够，可以在开始位置点击定格，直接用图片删除视频就可以了。依次类推，每2个素材的起始位置间隔3帧，以链条音效的最后一个波峰处为准，最后一段素材开头刚好对齐链条音效最后一个波峰处。我这里用了11段素材。全部处理好之后，移动时间线到主轨道视频的结尾，全选上面素材，按键盘 W 键删除后面多余部分。如果对排列的位置不满意，还可以继续调整，直到自己满意为止。友情提示，不要过多纠结，不然真的会越调越乱。给主轨道的视频添加一个模糊特效，开始位置模糊度为0，到快切第一个素材开始位置打上模糊度参数关键帧，向后3帧，把模糊度调整成30，这样上面的快切素材可视性会更强。调整完之后可以看一下初步效果。时间线到第一段素材结尾，开始制作开场的文字部分，添加一段新视频，结尾对齐老式相机音效结尾，然后每个开关音效的开头就是对应着一段文本，像这样依次添加文本，4个开关音效对应着4段文本，我这里是5段文本，开始的对应的是2段文本。为了节省时间，我提前做好了排版，这个不难，根据自己的喜好去调整就可以。整体看一下我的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全选文字层都对齐主轨视频结尾，开场就完成了，检查一下效果。没什么问题，我们就开始进入正片部分。这是一段旅行 Vlog， 那么在剪辑之前，我们首先要做的就是先捋清楚时间线，按照出发途中以及到达目的地的一个顺序，然后再去筛选我们可用的素材。我先把出发途中的所有视频依次导入。这里要给大家说一个剪辑思维，我直接用大白话说，让大家都能够理解，特别是新手。我们先把视频简单的分为2种，一种是人物出镜、口播或者需要旁白配音的，那么画面就需要配合文案内容，说到哪儿剪到哪儿，画面跟文案内容匹配就好，需要配旁白也是一个道理。另一种就是不想口播，也不想后期配音，只想展示画面的，那就需要根据背景音乐的节奏来切换画面，包括不同场景切换不同背景音乐，这个后期会继续更新。今天学习的就是没有口播内容的，非常简单，容易上手。时间线到正片开始的地方，放大轨道。先简单看一下，我们的顺序是坐飞机，然后到机场，再坐船去目的地，最后以目的地的一个风景收尾，再给音乐轨道踩个节拍2。这里要注意哈，自动踩的节拍，有的音乐准，有的音乐不准，具体还是需要自己来判断。我们先来听一下，仔细听这里。这里就是一个节奏点，先在这里分割一下素材，又是相同的节奏，
继续分割，后面就是继续找相似的节奏点。大家试着听一下，感受一下。Hello. Hello. Not so. 因为是录教程，后面我就快速操作一下。人声开始的位置，那我们就把这里作为第2部分的分隔处，让最后一段素材的结尾来对齐人声开始的地方，再调整一下前面片段的时长做删除。每个片段占1个节奏点或者2个，可以根据你的视频长短决定。调整的时候也尽量卡着节奏调整。那既然是分隔处，这里我们添加一个相机音效，用于搭配转场素材。接着我们继续添加剩余素材，最后一段素材我们还是以一个大景别的风景作为结尾，来给一天一个好的收尾。接下来我们继续调整视频节奏，如果人声影响了你听节奏，那么可以先把人声分离，仅保留背景音，再听节奏，就是和前面一样了，最后再把音频还原。这里有一个低音鼓点，大家仔细听一下。我正好把这个有船的画面开头放在这里，后面的素材就是卡重音鼓点。好了，素材到这里就结束了。那么音乐还没播放完，所以还是要做一个延长音。看波形图，移动时间线到最低处，在这里分割一下音乐轨道，然后时间线往后大约2到3秒的位置删除后面部分，把这段音乐的声音调到0。接着选中前一段音乐，从后往前大约1秒左右分割一下，全选后面2段，鼠标右键新建符合片段。先听一下没有处理的效果，停的有点突兀，到声音效果里找到模拟，选择麦霸，把空间大小改为70左右，强弱60左右，重听一遍原来的，再听一下现在的，是不是感觉好多了？结尾有点长，选中素材和音频，一起在没有声音波形的中间位置删除右边部分，时间线到素材，顺手给上面视频加一个渐隐的出场动画，时长默认就行。再来给素材做最后润色，给视频转场的地方加上胶片叠加效果，别忘了把混合模式改成绿色。再找到在机场的画面，加上机场信息文字说明，配合打字机的音效。找到准备去坐船的画面，也加上文字解说，配合打字机的音效。最后一个画面再加一个结尾的文字。入场动画向右模糊，时长1.5秒。出场动画渐隐，时长默认。这样视频就完成了，邀您共赏。Hello. Hello. Wow. I'm leaving home for the coastline, someplace under the sun. I feel my heart for the first time, 'cause now I'm moving on, yeah, I'm moving on. And there's a place that I've dreamed of, where I can free my mind. I hear the sounds of the season and lose all sense of time.